我是陈一林师傅。我是田心怡姐。师傅，我饿了。哎呀，你不是才刚刚吃了吗？不到一个时辰，你又饿了，继续写。是叫做粽子，跟我念一遍粽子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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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知道粽子是怎么由来的吗？没有。不知道。这个粽子呢，背后有一个很深的意义。那你们想不想知道这个粽子的由来跟它的故事呢？好，那师傅现在给你们解释一下，这粽子为什么会有这个粽子？就是古时候有一个在楚国的时代的时候呢，有一个爱国诗人，他后来他的名字叫屈原。OK， 屈原他后来呢，他就是想要去跳江自杀，然后呢，屈原他就去跳江的，然后人民为了希望他的尸体不会被鱼虾蟹吃掉，于是他们就包粽子，每年的农历5月5日，然后他们就会包粽子。当然，现在包粽子不要丢进江里的，自己吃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可以学包粽子吗？鞋子还慢。那我们可以学包粽子吗？鞋子很慢的。那好吧，那我就教你们包粽子哦。材料了，两位公子，你们准备好了没有？好。准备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做了，对不对？那我来介绍材料一下，给你们认识一下材料，好不好？好，首先我们先准备糯米，然后我们可以给它蒸个4个小时，或者是隔夜一下，用水洗一下，然后蒸超过4个小时。一公斤的糯米可以做大概22到24粒。然后呢，还有500克的那个三层肉，然后我们可以把它切成22跟24块。所以我们今天大概会做20几粒的这一个粽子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会准备5香粉。还有那一个胡椒粉，还有盐，然后还有蒜米，这个是白糖，这个是蚝油跟黑酱油，还有虾米，还有葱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如果你们粽子里面的馅料喜欢放香菇，就放香菇，或者是栗子，或者是黑豆。然后呢，最后就是叶子，就记得要前一天晚上要洗哦，洗了然后可以给它蒸一整个夜，然后把它洗干净，然后我们今天就可以包了。然后还有这个是包粽子的绳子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咯。我们把这一个肉呢，来腌一腌。OK， 放一个比较大的盘子。来，你把这一个黑酱油，我要。你倒这个，你倒这个黑酱油，就是一大汤匙倒下去。OK， 然后摇 ，OK， 这样滚啊。OK， 然后到你了。然后这一个蚝油呢，也是一大汤匙。来，你可以用这个汤匙。不要。OK， 哇哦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加蒜米。OK， 你可以拿下来了。没有。然后蒜米呢？蒜米要一大汤匙，不可以太多。我要。你要啊？来，我拿啊！还有，人人有机会，人人有机会。来，你倒下去。然后到你了，等下到你，你就来加一小汤匙的糖。OK。我好了。你好了哈。OK， 好。然后现在你把这个五香粉倒进去，你把胡椒粉倒进去啊。OK， 这个是五香粉一小汤匙，
然后呢还有胡椒粉一小汤匙，然后呢我们盐也倒进去 OK 一小汤匙 OK 来，我觉得我们盐还可以再多一点 OK 来，好了，现在你们可以来搅拌，给它搅拌均匀好不好？来来，一人拿一个汤匙搅拌。我们现在先来搅拌均匀，然后腌两到三个小时，给这些三层肉的这个腌料呢入味，入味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等待的时间，我们先去炒个糯米哦。首先我们先加四汤匙的油来炒我们的糯米，一汤匙、两汤匙、三汤匙。然后呢我们再来加这一个一半的那个葱，葱加好了，再来加蒜一汤匙，然后虾米一汤匙，虾米也可以多一点，这样糯米炒出来会更香哦。对，我们稍微把它炒到差不多金黄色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糯米放下去了。现在我把米倒下去，糯米倒下去。然后再把栗子倒下去。再把香菇也倒下去，然后呢，现在再来加两汤匙的黑酱油，还有两汤匙的蚝油。盐也是差不多要放三小匙的盐。然后我们把颜色炒到均匀的时候就差不多可以了，然后还有就再加一点糖，少许糖。大概炒个五分钟，全部均匀了，然后你可以试一下味道够不够咸，如果够咸我们可以再加少许盐，然后一直到味道尝到，你觉得够咸了就可以停了。对，主要其实我觉得这个炒的步骤可以把那个米水多余的水把它炒干，然后也比较香，所以一般上以前我妈妈做的粽子呢是没有再把这些米拿来炒的，然后我觉得味道没什么香，有炒过的米呢会比较香。再倒两汤匙的油，炒蒜米，先炒葱跟蒜米一起炒，然后虾米也倒进去，炒香了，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肉整个倒进去了。然后我们可以把黑豆也放进去一起炒。其实我们炒这个肉哦，就是大概炒熟就好了，不需要炒太久，炒个10分钟、5分钟就好了，大概熟，不用完全熟，也 OK。
因为等一下我们包了豆子，我们还要再用气压锅来蒸个40分钟就给熟了。现在可以包粽子喽。因为我的叶子呢有点小片，所以我就拿两片做个大粽子。所以我现在先把它折一下，这样折一下。然后呢，第一汤匙我会放一点糯米，然后第二汤匙我会加一点香菇，还有栗子。这个吗？哎，对呀、啊，然后我们再放一大块肉，再放点豆，好，跟着我做，然后再加米。哎，先看是不是放完先哦，然后等下才来跟哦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先把米压一下，稍微压一下，然后现在这样子喽，这样子跟它关起来，关起来，关起，关起来，然后再折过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绳子拿来绑一绑，然后绑个结。一般的锅的话呢，就是要水滚的，然后再把这个种子一串全部放下去，然后给它炖个三个小时。那如果你们是有气压锅的话呢，45分钟就可以熟了。OK， 现在呢，那个种子一煮熟，就要赶快把它捞起来哦。送几粒回送给隔壁的老王好吗？好。好啊，那你们知道什么是礼尚往来吗？不知道啊。好吧，礼尚往来就是别人送你东西，然后你再回送给他。那我们就是学会了这一个粽子，要一直把这一个中国的习俗传承下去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继续吃吧。喜欢吃吗？喜欢。好乖哦。啊，你不喜欢 ？Oh my god！